强哥，你较细声一个啦。我今天没带劲。哦，药师，你刚刚打呼声比雷声还大哎。这该不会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征兆吧？睡眠呼吸中止症就像小小的窒息，当呼吸中断时呢，身体就会慢慢的进入缺氧的状态，血氧指数就会持续下降，直到大脑警觉，并且强迫你醒过来重新开始呼吸。常见的症状包括有打呼声很大、半夜会喘醒、白天想睡觉、注意力不集中，还有清晨头痛、口干跟心悸。最有效的解决方法呢，就是先控制你的体重在健康的范围里面，并且避免睡觉的时候平躺，以改善呼吸。如果有这些症状，记得及早检查，不要让睡眠呼吸中止症影响你的生活品质。有聘问养狗健康无烦恼。